明显严重的话就边做给他边擦了。嗯，他这就没事了。他这算严重吗？他这不算严重。像经期的时候流血会比较严重，所以说做的时候可以避开经期。哦。眼周的地方要调浅一点，给它打，它深度给我调浅一点，调浅一点，深度是吧？